我最近的快乐呀，是哈兰德给的。穿上西装式男模，上了球场直接变成重型货车呀！哈兰德这个在挪威起步的锋线怪物，拥有让人艳羡的男模身材，可在球场上他硬是把自己活成了一辆横冲直撞的重型大货车。如果说梅西和 C 罗在禁区里玩的是微雕和魔术，那哈兰德在场上玩的就是极其暴力的拆迁别人踢球是寻找防守空隙，而他踢球是靠身体生生撞出一片空地来。你要是问他力量有多大，英超那帮后卫估计有一肚子苦水要倒。就说马夫罗帕诺斯在跟哈兰德强行超车的那一秒，脸上的肉都被撞到变形了，身边的队友甚至连上去协防的勇气都没有。别人射门是考验门将的手型，哈兰德射门那是考验后卫和门将的肋骨质量。很多防守队员宁可露人也不愿意用肉身去挡他的重炮，因为谁也保不齐下一发哈式导弹会不会直接闷在自己身上。这家伙在禁区里还拥有一个极其好玩的特质，他大概是足球场上极不怕被吹越位的前锋。普通射手天天在那儿跟助理裁判的边旗玩心理战，哈兰德根本不愁这个，因为只要镜头扫过去，你总能瞧见他身上挂着1到2个防守队员。别人是带球突破，他是拖着对方一整条防线在泥地里负重拉练。当年内马尔如果能有他一半的装甲厚度，估计也不至于在法甲被人铲到满地打滚。别人铲内马尔是防守，别人去滑铲哈兰德，那感觉就像是在高速路上试图用血肉之躯去逼停一辆失控的运渣车。基米希当年就不信邪，迎着哈兰德的冲刺就是一个滑铲，这要是换个轻量级的前锋，早连人带球一块飞出去了。结果哈兰德只是身子稍微晃了晃，跟没事人一样接着往前冲，反倒是放铲的基米希自个儿被反弹的重伤下了场。这种身体素质真的是老天爷不讲道理的把天赋全给点满了。更离谱的是，这个长得像怪兽踢球也像怪兽的哈堡，私底下还是个整活的无敌大师。在曼城打安森纳的榜首生死战里，阿森纳后卫急了，直接把他的球衣撕成了拖布。等到了伤停补时，斯通斯完成了绝平绝杀。在一片混乱里，哈兰德瞅准机会捡起皮球，不偏不倚直接砸在了对方加布里埃尔的后脑勺上。这个极其记仇又带着有点魂不吝的举动，简直把反派大反冲的戏码给演活了。还有欧洲超级杯打塞维利亚的那场点球战，门将不努力了攻，扑出了他的点球，还对着哈兰德一顿疯狂嘲讽。结果裁判哨响，VAR显示门将提前移动，重罚。哈兰德第2次站在12码点上，稳稳把球送进死角。进球后，他1秒钟都没耽误，直接学着对方刚才的鬼脸，原封不动的嘲讽了回去。那一刻，布努脸上的表情简直比吃了1万只苍蝇还难受。这种狂傲、不服输，还带着点吃小孩神态的性格，让他成了球迷眼里活脱脱的魔人布欧。不过更让我笑出声的是，这小子近年来接的那些脑洞大开的广告，别的帅哥代言时尚品牌那都是西装革履喷着香水在镜头前摆酷，哈兰德倒好，广告商让他穿着一身素净的亚麻衣服，扎着俩粗粗的麻花辫，像个在田里干活的姑娘甚至还有品牌为了凸显他的力量，愣是让他在视频里冒着30多度的高温去干农活搬木头。高定礼服穿在他身上，感觉像是他给这衣服面子，他一使劲儿，大伙都替那条肩膀上的布料捏一把汗。他自个儿也坦白过，说拍这些广告比打满90分钟的英超还累，挣的那点代理费到头来全得拿去给心理医生当治疗费。这就是哈兰德，他粗粝，他暴烈，他甚至有点神经质，但在如今这个处处是人设，个个会说漂亮话的职业足坛里，这个像野兽一样在场上撕咬，在场下放飞自我的挪威大个子，真是1等1的清流啊。